Hello, hello.晚上好，谢谢 EMM 的奶茶。怎么没想到吧？化了个妆呢。谢谢短短的荧光海，哇，原来这个特效是这样子的。谢谢短短的蹦迪。谢谢尼奇的蹦迪，晚上好。大王出这个礼物是觉得我们因为出不了门，没有办法，大家都出不了门，就是过点眼瘾嘛。谢谢 CC 的蹦迪，揪一点头发出来，显得有氛围感。谢谢沙雕的蹦迪，谢谢托老帅的荧光海，谢谢小助理的蹦迪，谢谢 Indigo 的蹦迪。有没有觉得我今天的妆化的还蛮好看的？谢谢阿托品的荧光海。我最近开始又逐渐的回归了上调眼线。我发现人就是审美，总是会在某一个地方突然就发生了很大的转变。谢谢 S L U R P E 的蹦迪，因为我记得我以前有一段时间，大概是去年还是前年吧，有段时间我就对上调眼线很上头，但那个时候画的有点太过分。谢谢啊呀呀的蹦，是荧光海还是蹦迪？我忘记了，荧光海。谢谢啊呀呀的蹦迪，谢谢二饭2020211的荧光海，谢谢米奇的荧光海，谢谢小聚聚的荧光海。他这个，谢谢野哈的蹦迪。说实话，我觉得吧，他这个荧光海顺序不对呀，这什么顺序？谢谢月亮的蹦迪。为什么 H 队的颜色黄色为什么是最后一个？谢谢堡主的荧光海。你看蓝绿紫橘是什么？谢谢 SU，哎呀，我什么都看不见。谢谢沙雕的荧光海，谢谢 SU 的荧光海，谢谢百香果的奶茶。谢谢好金对象的荧光海和蹦迪是吧？但我不承认。SXNH 这是个什么顺序？谢谢柠檬酸金快灵快的蹦迪。我知道我的 Switch 还在路上，它现在还在路上呢。Hello。我跟你们讲，我的 Switch 它已经自动签收且自动已经评价了，谢谢琪琪的卡比，我就好是累，已经超过了某宝的自动签收时间和自动评价时间，谁懂？哼！然后我又去问了那个卖家，我说这样应该没有影响吧，因为是疫情的问题，他说没有影响的。谢谢小米佩奇的荧光海，对，我今天点了两颗应该纸，能退吧，但是我也不想退，买都买了。干嘛要退呢？哎，我也觉得我今天很像韩国女星啊，因为我这个妆容，还有这个卧蚕，谢谢章鱼烧就像的荧琪光琪本海，人的荧光海。谢谢想吃章鱼烧的蹦迪。我觉得我谢今谢天的你家妆小化的好汽车漂亮。的荧光谢壳，谢叶的荧光海。谢谢你清洁工，谢谢你的蹦迪，谢谢真的，我的上调眼线不飞丑快吧？版你的蹦迪。因为我平时的眼玩线完是就这叫样小子可爱顺了，延下来的。谢谢 Trippy 的蹦迪，说实话，回家只能云蹦迪我以前啊，为太什好么了，就是来我直播间一起蹦后迪。来不再画上调眼谢谢线，是喵因喵为酱我的控蹦制不迪，住，就像在我不我知道后那个面上的调的你弧的
谢谢上海第一辣妹。就是我每一次其实都是在摸索的阶段，有时候可能就提的特别过，有时候就跟没提一样，所以我到现在我都不知道该提多少。谢谢楚楚，我还是能看到一点点。今天好看吗？你说这个万里有乱发了六个哈哈哈哈，谢谢楚楚，谢谢鸭宝宝。哎，这个光照的我头发都不紫了。噔噔噔噔噔噔，是不是？哦哦哦，谢谢小乖爱吃猪蹄。喜欢太阳说弹幕真的看不见了，看。谢谢河内单身。我要用美貌杀死你们。谢谢。谢谢 S U S L U R 的，我叫你 P E E 可以吗？谢谢你的荧光海。对，今天我用我的美貌杀死你们。这樱花豆腐好好吃的，谢谢 M M N W E 的蹦迪，谢谢。今天泪痣很好看，你们觉得我是点这里好看？谢谢甲鱼的夜蝶。谢谢人类友好 A F 的礼物。啊，谢谢甲鱼，谢谢你的夜蝶。看不太出来吧，我觉得。我最近突然发现韩国那边有一个荧光。大家都会用的拍照自拍方式是这样。谢谢快乐书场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这是个什么意思？为什么要这样？左边杨丞琳，右边迪丽热巴啊？你说我这个痣吗？谢谢鳄鱼七七的荧光海。人家只是好了，我懂了。这半边脸 cos 那个。谢谢 right hand 的蹦迪。这半边脸 cos 谁？对啊，我顶两颗痣，我在说你们哪边比较好看。反手笔，就是我在很多 idol，哦，还有一些抖音上面都能看到这个姿势。杨丞琳？为什么？我也要拍一个，虽然不知道为什么，但是我也要拍，就这样。哎呀，一不小心又碰瓷了一位，真有点尴尬了。截图就当拍照。蹦迪，谢谢可爱多的。但是这样，我的手腕好痛。谢谢萝卜皮的倔强的荧光海。好了，我今天绝对不会再碰瓷了，好不好？我绝对不会再碰瓷。我手腕好痛。谢谢 M N W E， 说明我以后老公眼睛很小。你有病吧你？啊？谢谢百事可乐，百事可乐最好喝它的蹦迪，咋了？我们女生眼睛。眼睛大，手要伸出去。八四光年，你别逼我骂你 ，OK？ 管起我未来了，我真的会谢。好，那个谢谢憧憬大家礼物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呢，就是想跟大家浅聊一下，让我更加熟悉我的粉丝们。好，刚刚粉丝说主播是混血吗？我不希望你再这么说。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。OK， 因为我讲述婷。虽然讲不上混血，但是我确实不是混血。我不希望大家再让我碰。谢谢鳄鱼七七的蹦迪。什么混血人设 ？OK， 谢谢快乐舒爽的蹦迪。我是纯纯的中国人。OK， 好，谢谢22横撇。今有业务，快新粉，赶快让我什么时候发？你的机会到了啊！看我什么时候剪完了。采访，然后让我狠狠了解你。谢谢22横杠。这个腮红我这里长了一个包，蚊子包，看大家看到吗？这里蚊子包，有点红，很红啊。谢谢肥猫博士的荧光棒，看得到吗？痒的很痒很痒，不是腮红，谢谢。但是大家到时候等我发出来的时候，记得狠狠的夸。那我这里做的就好了。真的，对我这里整点腮红感了。大家记得夸一下我的。谢谢我范拉的礼物，夸夸我的脸，因为我没做头发，然后我的头发很奇怪，就是如果我不做的话，我这块是这样子，就是方的。然后但是吧，我录视频的时候我自己是看不到的，我只有录完看回放的时候才能看得出来。然后呢，我头发做不好就会显得我很丑，所以大家要夸夸我。我吃上饭卡了，是杨冰怡点的纳米，谢谢野哈的夜蝶。卡了，好，不卡了，好。
天也刚好卡住了，很尬。因为奥利亚侠，我发现我自拍跟他拍有很大的区别。我吃上饭的时候粉丝，我以前没有见过。反正我想采访一下你，你最近最常去的两个小偶像的房间是哪两个小偶像？反正就。我没太在我直播间过去不是特别好看。哇，谢谢小 P 的夜杰，谢谢 Palpitate 的皇冠卡吗？好，已经戴上两个皇冠了。哦，我今天眼睛美瞳是紫色的。怎么还没有回答我呀？不卡，我吃上饭了，我吃上饭了。吃的什么饭？讲述哦，你好诚实呀，这整的我都不知道，我还以为你会套路一下呢，说什么我今天真的觉得我的妆有很大进步。那我只想说你这位粉丝，首先你真的个直女粉丝，就是我的意思是你不玩套路。我没有嫁给我的，你是眼下画非常黑的一坨东西，玩的就是真实那种感觉。谢谢托老师的卡克力。你在我这个人设呢是非常，就是我每一次化妆其实我都在探索，我都在寻觅什么。奥利亚小饼干，美丽的咱每一次都是一个在学习的状态。我真的觉得今天5号巴斯光年的夜节有点好看，有没有？啊，我右边脸长蚊子包了。学学穿搭。啊，我一般只有在我上班出街的时候会注意一下我的穿搭。嗯，要求多的很，反正现在一条牛。平时私下不会注意的。皇冠完了。因为我觉得。我头上已经三个皇冠了，我这里再戴一个。私下就怎么舒服怎么穿呗。啊。谢谢。如果我私下还要注意我今天要穿多华丽的衣服，那我活着有多累。今天主要是因为出去度假刚回来。谢谢灯外的蹦迪。如果说不做小偶像的话，最适合什么职业？就是刚度完假，就是去了一趟三亚，然后呢，咱就是还没来得及换衣服。谢谢 Strawberry 的礼物。对 ，Strawberry， 滚！喝了椰汁，喝了椰汁。我才不要卖保险。谢谢你，裤衩子掉了的荧光海。卖保险是我个人觉得不太有钱，没动到，万一没有客户就卖不出去，懂？零分回来，谢谢叶，谢谢的叶蝶，谢谢叶，你怎么不叫爷爷了？看我的，我念人的名字是根据你的标点符号定的，你现在一个叶一个撇，就是要谢谢陆雨，戛然而止，谢谢，好了。不是耶，所以大家起名字的时候也要注意自己的。哦 ，Lumos 没事啊，你提醒的非常好。要注意自己的标点符号也很重要。啊、5号谢谢吉吉的蹦迪。Lumos， 谢谢墩墩的皇冠，谢谢墩墩。我真的很延迟、啊。墩墩来，我也给你照这个。墩墩，哎，那陆雨雨会不会就是说一整个大玻璃心？哼，我送了同个讲述厅都没有反应，那我确实是延迟，太可了，延迟，狠狠延迟。所以说你们现在发的弹幕是实时弹幕吗？这个旺仔来墩墩，发了几个哈哈哈？是你什么时候发的？不会是9:20左右发的吧？我现在才收到。嗯，哎，秀果，这个荧光海还看得见吗？还看得清吗？哪一点送的？我现在有点担心啊，我想看你们实时弹幕。嗯，谢谢小兰，谢谢秀子。浅秋不管这些，到时候我漏掉。把浅秋当什么？好，下面一位粉丝，太医吗？小玉，我想问问，如果有机会，不对，不是如果有机会，是哦，谢谢暖晨你的蹦迪，又开始蹦迪了。这个问题我之前问过你，我想要问问你，就是搞碰一点。如果有个机会让你把我安利给你的对象，让他碰起来，未来的对象，头孢脸线联想，未来对象，啊，你会
怎么安利？谢谢北宋就是真的的尹光海，谢谢沙雕的尹光海，是 ID 不是我说的哦。你有病吧？你说你孤独终老就孤独终老，你们在大家在干什么呢？知道吗？请不要说这么幼稚的话，什么孤独终老。如果有一天你在公交车上，现在在干什么呢？旁边坐了一个女生，穿着碎花裙，长相甜美可爱，你。别来干，他说你好，我想问一下那个地方怎么走，谢谢上海第一辣妹的夜店。那你心动了你怎么办呢？好，我难得吧，想就是稍微甜一点啊，大家在干什么呢？就是关心一下，然后大家在想你、啊、真假的啊，你看上去不是啊。好，这件事又开始了是吧？这件事情又开始了是吧？不能以貌取人，在洗澡。尽管我店员跟他说话这么多次，手机还好吗？但是，其实他根本不是我想象的那样，对不对？所以真的不能以貌取人。OK， 好了，那么是我太肤浅了，谢谢。再聚餐。好，小 P， 那就是祝你孤独终老，祝你吃的开心哦，聚的开心、哦。我希望你孤独终老。谢谢溜溜个球啊，不是在骂他，是他的愿望，自己的愿望。谢谢 solo 周，谢谢不愿透露姓名。我也挺开心的，我还旅游了呢，我也开心，好开心，好开心哦，好开心，开心鼠喽。哦，得了吧，哦，不讲，好开心呀，好家伙，你的心你插队呀你。好，那个巴斯光年这个粉丝，你只能让他就是插一下队了啊，因为他那个谁叫他这个表现这么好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个新这位粉丝，占卜你，我占卜过你吗？我感觉我今年怎么这么漂亮？没有占卜过你是不是？首先你是个女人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哦，我占卜过你，我之前占卜你是你这个谢谢阿颖的蹦迪，这三个字母是你中文名字的一个字，你叫什么什么星或者是什么星什么，对不对？你是个女孩，好，大家都说我开心，我决定一会儿直播了，我这样自拍一会儿，这样就可以发微博了。因为你的这三个字母让我感觉你。谢谢墩墩的荧光海和蹦迪，谢谢墩墩。女人的第六感吧。然后你呢？你现在穿着的是睡衣，不是外面的衣服，因为你一天就没有出过门，一天没出过门，来一起蹦迪。换衣服，你就是一天就是睡衣。谢谢阿颖的荧光海。牙刷了，然后你刷牙用的牙膏是来蹦起来薄荷味啊，你家确实有一个麻烦。谢谢的蹦迪 ，OK。然后你的床，谢谢 PE 的蹦迪，不是上下铺，因为你没有兄弟姐妹。谢谢 PE 的礼物，然后你想听什么小事情？对不起，谢谢最可爱的礼物，谢谢蹦迪，谢谢宝子的蹦迪，谢谢想吃鸳鸯蹦迪。你不会化妆，你妆化的没我好，你不会画睫毛，你也不会勾眼线，谢谢阿的蹦迪，眉毛你也画的不咋地。好了，我占卜完了，谢谢沙雕的蹦迪。不知道占卜对了几个，反正平了，谢谢 EMM 的蹦迪，谢谢大家一起蹦起来。谢谢你给我送的，八四光年，谢谢短指的蹦迪，八四光年。你是男的？你咋是男的？谢谢这个蹦迪，是男的？这骗人的！好，崩裂了。你那么像你？谢谢灯外的蹦迪。哎，王安琪邀请我连麦，我不会卡吧？我很有可能卡。郝静，郝静，你在干嘛？用美貌杀死你！你怎么也这么土？今天怎么都是遇到一些土人？巴斯光年在现场。什么叫？你在干嘛呀？我说问你在干嘛呀？我在想你。哦，乒乓球，你没有被我击上。
你能说一点正常的话吗？我就是想刚刚在沉浸在悲伤的情绪里，我想调节一下情绪，所以我来跟你连麦了。我想听一些就是调整情绪的话，嗯，开心一点的。你为什么伤心？在伤心什么？欺负你了啊？为什么在伤心？告诉姐姐，姐姐去帮你揍他。没事。揍了。嗯。好像好像他们在发疯。你不要跟个牛魔一样行吗？不说了，嗯。没有啊，就是我们没有云公演，然后大家很伤心。哦，因为这个。好，对啊，那你就没有云公演呗。这种伤心是可以自我解决的。不是，我不是来找你寻求解决方法的，我是意思是说是聊点开心的，就是说咱们聊点开心的，就是缓解一下情绪啊，就是说，嗯，可以啊，来一起蹦迪。能不能简单一点？快！我没有直播支架，我跟你蹦不了低呀、啊，一个手也可以蹦。哎，算了，天哪！蹦迪不会令人开心吗？爱发疯是啥？我很少跟别人连麦被挂哎，哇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发疯吗？我就记在听啊。谢谢柑橘的一面。好吧，你自己认出来自己就行了啊。干米饭。谢谢西方兔兔子的荧光蓝。嗯，妈呀，哎，嗨，怎么了？就是说你怎么突然来电话了呢？我要挂你。我知道你是外地的，如果你有机会来上海，你好了，第一件事情，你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？没关系了。好，一个舒珊珊，那就叫舒珊珊吧。舒珊珊，没事了。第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开心了，见我。那你得确保我奖品在上海。那万一我奖品出去什么？我在很我，你看我作为一个好朋友，啊、哪里的？那你得做好。我作为一个好朋友，他伤心了，我第一件事情是准备替他解决问题，然后不让我问他解决问题，他只是想让我给他提供一些快乐，那我就带他去寻找快乐，我们一起蹦迪，这难道不是我该做的事情吗？这不是一个正常人应该做的事情吗？这有什么值得挂的？还是挺爱我的，是不是？我做的没毛病，是吧？你能做的最多的。好，非常好。玩起不要蹬鼻子上脸。谢谢维生素。好的，可以。那你记得线上跳支持我行吗？谢谢小米，谢谢小米。22横杠，人家都发横屏，你怎么在下面？是吧？你在下面，你在下面影响我捕捉你。好，谢谢 Vancy 文熙的。我们刚说到哪里了？我都忘了。陆玉还有三个业务。哎，哦，等一下，我先把这个20。好忙碌的婷婷呢。抱歉。好忙碌。我手机快没电。好了，我觉得我可以关队列了。关队列。刷蹦迪。不是，我是。我们连麦前我忘记我说了什么了。谢谢娜娜的蹦迪。业务关对列，22，发布吗？啊，我连麦前就在蹦迪，今天是怎么回事？那你就在你后面写一个乘以二吧，表现很好。啊，你地震了？啊？哦，手机地震了，吓我一跳！现在每天3碗大米饭。嗯，三米饭你也送过了呀？你跟发疯妈是一起送的？怎么你们俩？我想起来了，之前有谁？怎么 wink 的时候特别搞笑，就是他一边眼睛闭上的时候，另一边眼睛是完全不受影响的，就是他是这样的。有一个人我忘记了是谁，他是这样。谢谢小鸡。他是这样。谢谢陆林雨。就是他很平常就把你这眼睛闭起来，然后这眼睛特别正常。那我们一般人闭的时候，
这个眼睛会多多少少有一点点影响嘛，就这样，你看，会稍微微闭一点点。等等，这边是。我谢谢你啊。哦，不是我谢谢你，就是我很感谢你。哦，对，但我忘了是谁。你的皇冠，他就一点都不受影响，眼睛各干各的。皇冠，我忘了是谁。收到了，完全没有延迟。OK， 你的皇冠。还是说是，其实是我的问题，人家是正常的。我看到，陆玉，我看到你的皇冠了。OK， 好。哎，又有一个。不会有问题的是我吧？我这手机有病了吧？这怎么可能这么多呀？不是吧？哦、oh, ，我觉得是这样的。OK， 这个特效它是不是延迟了？那没事儿。可是它特效有延迟吧？我觉得。我都那没事了。送几个了？说真的，绿绿，你出来解释一下，你送的是几个了？反正，嗯，绿绿现在是榜一啊。我想想。二十二横杠。我想想。你明天又来。今天我们来聊聊什么呢？直播主要是看我贾如萍这个头发的这个状况啊，因为她就是我就不多说了，跟各方面状况。谢谢荧光棒。导致我直播或不直播，你懂意思吗？好，二十二层。别蹦了，蹦不动了。啊，巴斯光年，蹦不动了。真的巴斯光年，你不要感动死我！你作为一个新粉，你今天。你这个大出血。谢谢甲鱼的蹦迪，可是我蹦不动了。我给你记上，聊聊我的晚餐有多好吃。上我这个名单是这样的，因为我今天因为今天食堂开饭比较晚嘛，然后呢一开饭我就下去了，然后我就是加了两个鸡翅，然后我以为因为以前的鸡翅有的特别油，有的特别咸，然后我今天吃到的居然是热的，我现在这样甚至是热有点偏烫的鸡翅，我以前吃都是凉的，因为我下去晚。我今天居然一口咬下去，连外面那个脆皮都是脆的，它面包糠都是脆的，然后我一口咬下去我就。但是万一你就是好好吃啊，就是非常的普通。嗯，巴斯光年，你待会儿，而且也不咸，就是有油，但是也没有特别油，就是不腻。刚刚不是已经问你了，你排一会儿队行吗？急什么急？那一口真的。好，二十二横杠带给了我很大的快乐。怎么回事？人呢？送完礼物 ，OK。二十二横杠就是，如果说你长得正好是有点大众脸，啊，正好跟我有个、对，应该就是刚做出来没多久，所以它咬起来都是脆的，不是软的那个皮。差腿就记不住你了，然后你用什么方式让我记住你？它不会发横屏弹幕，你得有个人设。我给你写，有点愚蠢，有点愚蠢。首先，我给你记上。你是第一个还不会发横屏弹幕的，这不是很简单的事吗？虽然我也什么拿个聪明的粉丝教一下他，来下面一位粉丝，巴斯光年这位粉丝，你教一下他行吗？因为你是新粉，你今天存在感很高啊。巴斯光年，教一下他打字旁边有个开关啊，打字旁边有个开关。OK， 好，二十二。非常好，恭喜你学会这个新技能，不用害羞，不用觉得羞去吃泡芙。什么泡芙？前两天刚学会用洗衣机。其实我觉得人都是在成长，什么技能什么时候学、哎、我觉得永远不会迟，永远不会晚。好不好？好，二十二横杠你还没回答我呢，你用什么方式去给我挑挑感觉？很好，给你标一下红。我记得上次有个人超话说多跳三遍大摆锤，你们稍等我一下啊。谢谢健力宝的荧光海。他会跳大摆锤的三，哦，盛夏爱贪玩大摆锤预定。我锤呢？啊？我锤呢？因为我想想。我锤呢？天天嘴炮，都没来看我直播。因为我昨天，哦，我最近一下都记着的。我最近每天晚上，你们看我睡觉前我都会看电影，就是我会看一部电影再睡觉。当催眠电影记了多少听了，谢谢，请说个破烂的蹦迪，真的是。好了，那既然他的锤，谢谢甜睡对象的蹦迪，那就算了。这个二十二横杠我已经给你标红了，我要是离，我是离远点还是离远点？ Okay. 好，那个下面一位粉丝 Strawberry， Strawberry， 谢谢托好帅的蹦迪。
然后我这几天 我第一天看了一晚上看了三部电影才睡着。对，我今天还不过来了，这是今天的排队的粉丝。我看了毒液，我想问问，然后看了，其实很多电影都是我看过的，但是我就是想再看一遍，不可以加一个。看了毒液，看了寻梦环游记，哇，我大晚上一个人戴着耳机在床上哭成泪人，哭得我在那里抽搐，哭得我虽然我看过，但是再看一遍还是会非常感动。你们然后还看了，又看了一遍《冰雪奇缘二》。说真的，我还看了，就是我感觉我自己像是那个吸血鬼的那个幼儿园的老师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那个学生就那个动漫叽叽喳喳，叽叽喳喳。然后我这个老师，我叫什么来着？一下不知道在回应谁，刚四个横屏跟我对话。说真的，我当时。哦，对对对，精灵旅社，然后我还看了精灵旅社，然后还看了，而且我还得还你，我这嘴巴 X 战警 ，OK， 天启，还看了大四光年，你在我的队列里 ，OK， 你等一会好不好？还看了小秘书，万圣节之夜，你的这个 ID 记上去，你是不是今天跟你们说一下这个万圣节之夜？我觉得应该是有。很少的人看这个电影，这个是你们看过鬼妈妈吗？是一个动画电影，就是那个纽扣演的鬼妈妈。然后这个万圣节之夜是跟这个鬼妈妈同一个风格，同一个导演拍摄的，也是那种哥特风的定格动画。哎，我跟大家纠结一个事情啊，就是我队列已经关了，但是还有粉丝送我这么贵的礼物。对，然后我因为我没看过，所以我看了一下那个万圣节之夜，我个人觉得没有鬼妈妈好看。我卡了，因为这里面的歌实在是太多了。好，那我就采访一下这个需要。而且如果真的是小孩子看的话，我觉得可能会被吓到吧。你怎么做？因为有的人物造型。徐飞斯呢？不算是可爱类型的，就那种哥特风，所以我觉得如果是小孩子，很小的小孩子看的话，我觉得会被吓哭。哎，你们可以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，这个好像叫万圣节之夜吧，反正就是万圣节什么什么四五个字的，非常好。对， Strawberry 给我了一个很好提议，大家有没有什么推荐的电影？今天送我的皇冠的这些粉丝，给我看看今天晚上不知道看什么。你真的很想送，但是我谢谢默默端水的夜蝶，谢谢默默端水。好，许飞斯诺。我先声明，我不看，我大晚上不看恐怖片。刚刚还有谁来着？不看。有几位粉丝啊？你们自己。战争片。OK。不看。灾难片。你们忍住这段时间。啊，我直接说我看什么吧。我看科幻片。然后。组团来让我还业务，好不好 ？OK。因为我假如说今天确实我感觉有点科幻片或者是爱情片，或者是那种就是纯爱电影，或者是一些比较美好的。对，我看过《心灵奇旅》，我也不知道有谁。谢谢柑橘的蹦迪。啊，星际穿越我也看过。Strawberry 他给我了一个很好提议，那我就听。蝴蝶效应是什么？头号玩家我看过了。我不看天竺鼠，晚上不看，我要看电影。天竺鼠不是电影，天竺鼠车车不是电影。如果说有男粉叫自己 Strawberry， 马戏之王是什么？阿凡达，阿凡达，我立刻我就离开。你见过我啊？沙丘又是什么？我见过你，我真的见过你。我想起来了，他来过我的电影院，我以为是同名呢。马戏之王，我见过他。沙丘，他是我的一位女粉啊。好，是吗？你年纪是不是很小？你的年纪是不是？还有蝴蝶效应。我确保你是我那位粉丝。你年纪是不是？啊，对，我只是证明，我只是跟我来搜一下。现在我是故意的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好，下面一位粉丝 Lumos。 Lumos 爱奇艺能看吗？ Lumos 在现场吗？你在，你要改仪式。好，我问你，蝴蝶，你这个爱奇艺在我直播间飘来飘去飘很久了，就是我的一个老粉了。惊悚电影？为什么我蒋仁婷的四五次电影都没有？谁推荐的？
我说了我晚上不看恐怖片，他给我推。有不少新粉在参加我一次。他上面写的剧情惊悚。脸上被人打了，会不会说话啊？是被蚊子咬了。啊，你被封在家里要去上课。是不是想把我吓清醒了？那我想问问你，如果有机会，小偷插秋，让你啊对，逃一下课，然后来看我讲你的直播，不讲直播，还是听到我们电影，你愿意吗？我就问一下你哈，我就奇幻科幻哦，这个可以。还有一个是什么来着？什么之王，马戏之王。我真的很感动，各位，我只是真的想就随便问问，但是我是绝对不会让你逃课的啊。我假如平时算什么东西让你逃课，我配吗？完全不配。OK， 所以收回你刚刚的愿意吧。传记电影不是科幻片。五号巴斯光年的礼物，五号巴斯光年是真的很喜欢送我礼物。我说真的，很支持你这个行为。这个 Lumos 就立刻的就好吧，我今天晚上就不愿意了，浅看一下。也没有很爱我吧，说真的。小我看，其实我有时候也很喜欢看情爱电影。哎，这个谁呀、啊？就是纯爱电影，比较青春的那种。这二十二横撇情书，不是那巴斯光年二十二横撇，还有新三位主持今天一直在发疯。你们待会儿三位，你必须出来介绍一下，今天是什么情况？就是1995年。戳到你了吗？就是让你们狠狠的爱上了我，还是什么？有点老吧。有点怕了。谢谢小米佩奇。这个陆雨雨是在我直播间经常发疯的，我都已经习惯他的存在了。你们三个是新的发疯。哦，好看的哦，那行吧，好看。我先还有什么？怦然心动。我先来，小果看海，这位粉丝。要发一只蹦蹦蹦，心跳专属的手下。小果 ，no no no， 听到了就快回答。2010年。告白是吧？我刚才看到一个告白。哦，谢谢溜溜溜的荧光海。卡了，又卡了。哦，都是老电影。头号玩家、水形物语我都看过，还是去电影院看的。嗯，非常好。小伙伴为我讲不停，为我讲不停，做一道好多，做一盘，做一桌菜，那一桌菜会有什么菜？相比之，我今天晚上看什么电影这件事情，我觉得我现在比较担心我手机会没电这件事情。选择一下，我希望你能选择一些我喜欢吃的菜 ，OK？ 如果你了解我的话。才不要吃西兰花全叶，给我点肉行吗？中华店。我宁愿你不吃。我这是快抽。收据一会儿。我裤子是干净的。谢谢最美女人蒋舒婷的夜蝶。我不承认，明明最美女人好听。好了，没关系，我承认了，最美女人蒋舒婷，最美女孩好听。嗯，声音变小了，不会是因为我在充电所以声音变小了吧？
我没读吗呀？吉歪科佑，哇，好久没见到他。吉歪科佑，虽然你是我以前的老粉，但是我说小秘书，今天你真的不能来，我就要给你还业务。如果我还了你的，我就得还小秘书。我刚才插的不是我的充电线，我插的是有线耳机。我就说我怎么没充上电呢，怪不得你们堵麦了。我的耳机头都不知道在哪，在被子里蒙着呢。嗯 ，sorry， 我就说嘛，我刚没堵麦。你不需要电，还电。等等我，你还没有证明你是小蓝。嗯。但我这样举着好累。你现在就在我的八方 F 四里 ，OK， 嗯，这是感觉自己现在像个非主流。这是好吧，小兰她说她不用我还业务，那我爱你一辈子，好吧，我真的说我爱你。大家正常点是吗？是因为你这样搞得我没话讲。你发疯，简直就是让我贾淑婷丢尽了脸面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常年在我贾淑婷榜中。正常一点。就代表着我，你的脸就是我的脸，你的穿搭就是我的穿搭，你的头像就是我的头像，你的鸡腿，我的妹妹，啊。好，我的意思就是说你的一切都是属于我的。不是这个意思啊，我好，反正就是反正我希望你不要再发疯了。我开灯了。你发疯了，人家以为我点面具。哦，少发疯。原来是我的灯开的太暗了。下次变正常可以吗？原来可以亮一点。但我反而觉得暗的好看。你们是几个人是？有没有觉得？中彩票吗？我说真的，十二平均分，我队列已经结束了。你先等一下，好，我继续。谢谢你的皇冠，感谢你，好吗？秀虎在现场吗？秀虎在现场吗？谢谢刚刚有我粉丝的那个荧光海，谢谢 XIN。我觉得暗的挺好看的。乖乖仔，谢谢。让我理智。为什么在床上播？因为我手机只有7%的电。有点说不过来。我在反省我自己。我今天魅力怎么会这么大？说真的。我真的在想起，怎么回事，真有点反应过来。在大学宿舍，因为我们房间是上下铺，我是下铺。有点飞得太快，能不能让我上铺是蒋淑婷。可以，翅膀真有点累。说真的，我的手，我这个快充得很快的。我稍微充点电，够了我就再回去，回到我刚才的地方，好吗？你说吧，你今天还要准备送我多少？哦，要给的小秘书，这是小秘书，什么意思？这里很不错。不能，这是小秘书。可是我这里，我好累呀，手要一直撑着。喝口水，让我调理一下。
我去 look now. 八十过年哦，我去 look 啊，我去 look 啊。小秘书加油。没有累死哈。She get away, get away. She get away, get away. She get away, get away. 没有累死哈。有考虑翻跳吗？不会特别喜欢他们这个舞。哎，秀虎说没有送月饼，你很诚实啊你。播着会睡着吗？不会啊，因为我又不是躺着，我在趴着。没有送就是没有送，对不对？好，给你拔掉了啊！谢谢八四光年的权杖。来冠词评分的八四光年，你今年必须做我单飞王，我看你再送你给我做单飞王去。来冠词评分的，我脑子又。来冠词评分的在现场吗？好的，来冠词评分的，宕机了。你希望我下一个舞台 solo 舞台，跳的风格是光还是花？第一个节目啊，第一个节目，你们都知道我要说什么。不一定有第二个节目，但第一个节目最重要，对不对？你觉得第一个节目我跳花好还是花好？你给我一个意见。鼻子痒。我是花妈，哎，但是花我也开心。鼻子痒痒。你这个问题，你这个答案呢，情商很高啊，就是证明我两个风格。再学啊。是不是这样子？反正只要我。只是频率不高而已。没感冒，就是感觉像是做了核酸一样，就像做核酸捅鼻子捅痒那种感觉，突然痒了。我记得了，一半花一半瓜，那就是我下半身瓜呗，我上半身花呗。这样子的话，我跳花的时候，我上面一颗。我就在这里直到结束吧，我再值五分钟，让我思考一下，因为我宕机了。播不能播的这个，反正有纸牌，但是我也不是真的这样做的啊。上海第一辣妹，多纸会儿刚来，那你怎么不早点来呢？哎。我坚持很久哎，我今天白天也值了，晚上也值了。大家也不用这么想我吧。我想采访一下现在大学生。人家都没有。你没有室友。谢谢丧的荧光海。忘了。你出单间哦。人家都没有。真的会谢。友情啊。行。私人空间了。出单间。别太黏人家人。距离产生美，知道吗？知道什么是距离产生美？上一个，你大学里现在有没有人在追你？谢谢巧克力。哎，你们能不能不要起这么难以启齿的 ID 啊？我真的会谢。为什么不能向自己的偶像学习？重新刷一下笔。你为什么对？为什么？你怎么可以有对象？说真的，我采访一下你，花在对象的时间多还是犯我的时间多？看我直播的时间多。好好解释吧。因为你
谢谢小鱼的荧光卡，谢谢小鱼。谢谢小橙的蹦迪。他说看我的时间多一点。和荧光海，你没有看到这个荧光海特效出来的时候，我脸上的颜色变化吗？应该能看到了吧？我刚都有点看到。谢谢小橙的夜蝶，谢谢小橙。谢谢你了，德罗巴在现场的德罗巴，谢谢讲不停讲的数的东西，谢谢。今天蹦迪蹦累了。谢谢宝主的荧光海，看到了吧？看到我脸上的颜色变化了吧？谢谢短短的荧光海，是不是？你们送礼物会给我脸上打光哎？不同颜色的。五彩斑斓的光。谢谢宝主的荧光海，真的很明显。谢谢波波奇迹子的荧光海，就是光比较暗的时候，就刚亮的离得比较远看不出来，是光比较暗，然后手机又离得比较近的时候就很明显，是不是？谢谢想吃章鱼烧的荧光海，这样你们就知道，大家就知道，嗯，你送礼物和我看到的礼物时差是多久了？我在说什么？就是你能，谢谢 C C 的荧光海，你还能看到你的礼物有没有出特效？对啊，我看到礼物，我眼睛都发光了，看我眼睛都亮。谢谢你的小鹿的荧光海。谢谢 New World 是荧光海，是这么念的吗？谢谢包包的好亲故的荧光海。啊，延迟真的很久吗？四个，你来说说，哪四个？然后最喜欢哪个？我知道有延迟，但是我不知道延迟多久。这哪里窒息了？一点儿不窒息。谢谢楚楚的小助理。就是我知道多久多少会延迟一下，但我不知道会延迟多久。哈哈，好啦，我要下播啦，家人们。我个人觉得这位粉丝又有眼光又有钱啊，了不得！谢谢帽，拜拜。荧光棒，好，非常好，谢谢 Do Dog Song 的荧光海。下次再见。蛙仔大王在现场吗？我明天要发微博。谢谢西伯利亚的水瓶，旺仔大王在现场吗？谢谢混吃等死的一。拜拜。为什么要混吃？